荒野钓鱼挑战赛时间为期30天，5名参赛选手同时竞争，冠军将获得由创威钓具所赞助的10万大奖，其中单尾最重者也将获得一台水果笔记本电脑。随着赛事进程，时间不知不觉地来到了第26天，而在这过往的26天当中，我在副裁判的位置上已经待了半月有余，感觉我与副裁判这个称谓如胶似漆，像是用电焊给焊上了，久久不得分离。其原因是在此期间，我只通过这若隐若现的钓技，仅收获了2尾像样的大鱼，而在那之后，我与大鱼再无交流。这难道是最终结局的预兆吗？在未来的5天内可能会有点水，因为我要花更多的时间去守大鱼。当然小鱼还是会钓，因为还有8张刮刮乐的饥荒，在比赛前一定给它完成，并且在这几天内我是不会进行换物资，只要在这期间钓够16斤小鱼就可以。那万一来了一条大鱼呢？直接搓平好吗，各位大哥？现在其他4名选手需要换物资，我们也去现场看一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是副裁判。海大富，这是你钓的吗？这不是我钓的，这谁的？不知道，应该是你哥的吧？你哥的吗？我没这个桶，对。那你钓的什么？我钓的石斑。什么石斑？石斑呀，就这个石斑鱼。大不大？不大，都小的。有多小？就小康乐比啊。咪咪斑啊？毛毛虫那样大，毛毛虫那样大。好，你这个鱼我之前钓了好多的呀。这个叫做红尾鲢，是一种观赏性巨型凶猛鱼种，可以长到100斤。是不是很行的鱼啊？不是，这个是一种观赏鱼，很凶猛的，可以长100斤。那我这不是亏了好多啊？难怪你垫底啊！哎呀，难怪！放上。我去，这什么呀？这是，我去，这么大！我的乖，哇塞，我的乖，刮了一点点。不得不说，威斗森的子线确实牛逼，我去！我去！哇塞，漂亮！哇塞，我去，乖，我去，起来，挺乖。哇塞！
吃完面条休息一下，接着赶早考。